暖暖十门溪，咱来故事串联地。伫台湾有真侪河水拢甲积气有关系，譬如咱今仔日节目所讲的西北河，古早人嘛留下未少有关积气的俗语。节目上来去，咱继续邀请婚姻的文史专家沈宏杰老师为大家来讲详细。世界科技行进步，台湾文史倒翻科。拍五国抢西北，台湾是宝岛，山海平洋景色拢真好。台湾人佫骨力振作，免惊会枵饿。台湾的气候寒热真正分明，冬天雨水落伫北部，东北季风吹散东北角；夏天有西南气流，雨水多数落伫中南部。中南部是台湾的大尺寸，一年有通收2季。4月望景雨，5月无大土。伫农历4、5月雨水期，有时善雨落绵绵，就是北个话讲的梅雨季节。入夏，稻仔做老爸；入夏小满，雨水烧干。小满季，望景水。稻仔发育真需要雨水，加在天公伯有保庇，落雨来配合。咱黄仔布落田，一叶一叶大。等到第7叶发出来，开始大稻归，大稻就会吐穗、烂花、入浆、交头、把穗、熟黄，经过7个过程，才挂稻仔收成。咱这个西北雨吼，是青光雨、过分雨，多数拢落伫下昼晡，但是依然会落伫早时甲暗时哦。落伫早起时的时，叫做早西北，早时就落的西北雨。若落伫天暗了后呢，或者晚西北，还是讲暗西北。所以西北雨无一定落伫下昼晡。夏至雷，挂稻穿脏水。夏至开始，有可能会拄到西北雨但雷公，就爱穿脏水挂稻啊。6月火烧埔，伫6月收冬期，拄好有猛日头曝赤曝五国。毋过定定爱唱西北雨。音乐家周田王先生写一条台语歌《西北雨》真出名，就讲出撞到西北雨的心情。日头过半晡，天气炎热，宛然像火炉，满天云变乌。拄到西北雨，雨落遮尔粗，压甲淡糊糊。第一害人就是西北雨。那安尼讲，西北雨是互人真怨气哦。俗语讲，西北雨落无过田看，西北雨落无过车路。乌云行到底，雨就落到底。这款过分雨落了就煞过，雨煞日头阁好天，日头继续曝田土。伫足久以前，有一间三合院。为了要唤起大家对三合院的记忆甲重视，咱特别伫今年的6月份举办三合院的记忆征文活动，感谢来自台湾各地真侪好朋友共同响应，踊跃投稿。
今仔日要来分享的这篇文章是来自新北市三镇埔林连宏先生所写的《稻埕》，邀请空中好朋友做伙来欣赏。三合院的基地。好来啊哦！一声喊休，大家秘书拢走互警察约咧，拢对厝里拼出来。有扫帚摕扫帚，有爬拔的举爬拔，做伙来稻埕斗收七仔，白虎做一堆。爱伫雨来进前，甲布棚较无好势，较袂互雨淋着。无一困仔久，雨就来啊！加在一群人都坐伫医疗美护新山练小话，讲到即摆七仔嫁，嘛讲到某美人嫁查某囝嫁偌济嫁妆。西北河来到建国乡，若无大家斗骹手。即开的修行，凡事就拍甲发芽去。即阵雨落偌久，阮就会当听偌久的故事。厝前就是一个大稻埕，拄着挂稻仔的时阵，人就会来遮拍七仔，头先会闻到稻草的香味。毋过，若拍要搭的时阵，迄就真正有够赤热，厝内窗仔门关甲安怎吧？七仔烟嘛是会走入来，上甲规身躯掠甲无一块好，都爱跳落去溪仔底，身躯甲衫做伙洗洗咧，才会当好好啊困。厝边斗本地都爱斗3工。阿爸总是安尼甲阮教示，拄开始真正足毋情愿的，一直到高中毕业，离开庄脚来台北读册，赤热的感觉犹阁会记着。毋过，煞加一份笑脸。雨停啊，有闲来阮遐坐啦。雨一停，就若亲像一个故事，就爱结束。听咧听咧，红七仔机豆豆出现伫庄骹，甲拍七仔的人赶无去啊！迄款含糊伫咧拼马掠的过去，嘛变做记忆。是还阁有偌济故事会留伫即个三合院的稻埕顶头咧。毋知是安怎，见摆转去庄骹，我就爱伫雨要来的时阵，举一条医疗坐点年钱骹，凡事都会当听到迄声喊休，会当看到大家做伙活过来，嘛还阁听会到迄当阵美雨听无了的故事。
食草笋残花，乌树牛仔来做伴。脚车顶徛咧看关山，美丽岛，美丽的咱台湾。你看咧，雨丝香，暗顿吃白烟闪闪，无树山孤红的hen，金石脚，月娘出遐顶。